我不想写作家了，我不想去做书童和莫言的学生。写诗歌写不过那些诗人们，还是写小说吧。扬长避短。你看我连本地部署我都学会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也会本地部署啊？我现在才不会后悔呢。我觉得我今天一天过得好就行了。对，好啊，对。余华应该是大家最熟悉的作家之一，几十年来他的作品被一代又一代的读者反复阅读、讨论，也陪很多人走过了不同的人生阶段。而这一次我们终于有机会和余华老师面对面聊一聊，我们希望能把大家一起带进这场对谈之中。于是在前段时间，我们向观众征集了10岁到100岁不同年龄的人最想问余华的问题，同时我们也余华老师手工打造了一套活着的微缩模型，随着一个个盒子被打开，福贵的一生也会一点点展开，而每一个年龄节点也会连接到现实中某位真实的观众，由他向余华老师问出属于那个年纪的问题。然后您可以先选一个盒子。那我先拿我自己近一点。好的。哦，这是福贵出生的时候，如果没错的话，你直接猜到了最开始的这个年龄，对应的应该是福贵10岁的时候的样子，然后小福贵骑在长庚的身上。对对对。那我们也会对应的提出最年轻的这位观众给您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我今年10岁，我想问余华一个问题。我的问题是，真实经历是否对写作很重要？我们老师总是说，写作必须要写真实的事情，不能胡编乱造。是真实的全部是我们真人，就是完全没有预筛选，都是真人提上来的。你们老师是说的是对的，但是呢，我们对于那个真实的那个理解，我们应该从那个文学的角度去理解。我最近在看一本书，就是里边一个美国的一个80后的一个作家，他最后写到他要把他家的那条得了癌症要垂死的狗，因为他太痛苦，准备把他打死的时候，他大致意思是要看那个瞄准器，不要去看目标，目标模糊以后马上开枪。我一看我就知道那个人是上过战场的。为此我还专门问过一个人，他是从士兵开始一步一步做到少将的。看完这个细节以后，我就问那位军人朋友，我就说这个细节怎么样？他说非常准确。但这种真实感对那些没有上过战场的那些作家，他写不出来的。他以为还是3点成一线，对吧？另外还有一种是，比如说那个卡夫卡的这个《变形记》里边写那个格里高奥醒来以后变成了一个甲虫，他想翻一个身，因为肚皮上一堆小腿在乱动，但他翻不过来。人变成甲虫在我们现实生活中是不可能出现的，但在文学中它也是真实的。您觉得会有出现年龄很小但非常非常成熟的人吗？就是认知非常之写小说几乎没有，写诗歌有。诗歌是文学里边最为纯粹的，所以它更依赖于天赋。您能写诗歌吗？我年轻的时候看过诗歌，但没有写过诗歌，因为我发现我写诗歌写不过那些诗人们。对，我还是写小说吧，扬长避短。对，10岁的孩子，一直到你18岁左右，你们尽量去写你们自己知道的，你们所熟悉的东西。当你的叙述能力一步一步提高之后，你再去写，就是我刚才说到的那个写那个瞄准的这样的那种精彩的那种描写，这是下一步的。对。下一个盲盒这是我遇到他的时候了。这是福贵60岁的时候，买下一头老黄牛，取名福贵，然后和他相遇。对，应该是这，我觉得应该在这。那我们来60岁的问题。余华老师你好，我今年64岁了，我感觉现在的时间过得越来越快了，不知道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感觉？哇，时间，现在我反而对时间没有感觉了，因为它太快了。就是当我40多岁、50多岁的时候，我就感慨时间是在飞翔，而我的生活是在步行，是这种关系。但是到了我过了60以后，我反而对时间没有感觉了，就是他归他的飞翔，我归我的步行，我们关系已经越来越疏远了。您也不再感慨时间过得快了？不再感慨过，因为已经习惯了，就是一晃。怎么今年已经4月份了？我感觉到1月1号还是昨天的事情。
您人生中什么时候觉得时间过得最慢？小时候，我记得我印象很深，那时候冬天的时候，我就看着我们家的那个钟，那个指针，慢慢的在走，我想它怎么那么慢呀？然后我恨不得一拳把那个玻璃打碎了，然后把指针给它给它转，因为那时候希望快长大，因为长大是对所有的孩子来说都是一个最有吸引力的一种期待。现在时间不是您特别在意的一个伙伴了。对，不在意了。但是确实有一点，就是在写作的时候，你感觉到体力不支了。那个体力不支的反应是什么呢？就是胸闷，然后我需要在床上躺一会儿，但是也就休息个5-6分钟，赶紧去写。因为写作的话，情绪饱满是很重要的，只有在情绪饱满的情况下，你才能够写出你想要的东西来。我记得我当年在改在虚种呼喊的时候，在修改的时候，我大概一天能工作10多个小时。现在我一天工作4-5个小时左右，我就觉得特别疲惫，明天可能要休息一天。你能工作4-5个小时也很厉害。然后呢，就感觉到自己的体力就是确实跟年轻的时候不能比了。对。您写的时候脑子里有声音和画面吗？有，充满了声音和画面，但是这种声音和画面都是想象中的，像是那个有很多划痕一样的，就过去的老录像带一样的，就是哗有点闪一样的那个出现，但是脑子处于一个敞开的一个世界，里边所有的人物的来来往往，我在无声中听到了很多很多的声音，在那种闪烁的那些画面里边看到了无数的画面。对。您可以再开一个。这个您知道是几岁吗？这个是他那个输了钱的那个。福贵20多岁的时候。这个应该是放在这。对，这是20多岁的向您提出的问题。我今年22岁，我想问您一个问题：如果您的20岁在当下这个时代，什么样的一个工作会吸引到您？或者说您会选择哪个职业？这个，因为我不能说我要继续写作吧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能说？继续写作，现在要出来比我那个时候要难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赛道人越来越多，但是呢，路越来越窄。那您会选择什么职业呢？就还是会选择作家？我不想选作家了，我不想去做书童和莫言的学生。对。那你会选择做什么？最近刚学会一个词汇叫精神离职，我想找一个这样的工作。那是什么？图书馆是不是能够精神离职？我在那，我花个1个小时时间把书，因为它还回去的时候可能是高高低低的，我就慢腾腾的把那个高的放到一起，矮的又放到一起，然后我的脑子根本就不在这个书上面，这多舒服的工作呀，是不是？原来这是你想做。对，只要能够让我精神离职的工作都是好工作。对。下一个。余华老师好，我今年20岁，是在校大学生。对于我们传媒专业的学生来讲，翻拍老师的优秀文学作品是很正常的事情。那如今在 AI 行业盛行的情况下，我们用 AI 去翻拍老师们的文学作品，老师们会有什么看法呢？我觉得没有看法，我很正常呀，就要用 AI 去拍摄，因为这是一个趋势。AI 也是一种创作。现在很多人可能担心这个 AI 的创作的一种原创性，但是我觉得将来到了智能体 AI 以后，可能它还是能够解决的。我感觉似乎未来生成这个行为会比实际拍摄更多。对，因为小说是要修改的，电影也同样，电影剪辑也是修改。无论你是用胶片拍摄，还是用那个数据摄影机拍摄，拍摄完了以后素材就那么多了。而那个 AI 的素材是无限的，跟宇宙一样无限的素材。这个时候你想要什么素材，还可以再给你添加进来。而且还有一点，将来有一天人类会不会不读书了，或者是很少人在读书，而 AI 还在大量的读书，读遍人类的一切，而且他读遍你的一切，他读个1万本书才需要多长时间？很快，我们2个人聊天的过程中，他就一万本书给读完了，是吗？而且读完以后他全记住了，我们读完以后全忘了，所以不要拒绝那个新的事物，它来临了，我们唯一的选择就是跟着它走。
你看我连本地部署我都学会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也会本地部署了？不是，我不会，但是我这个词汇我那个学会了，知道吗？吓我一大跳，被我吓坏了对。我们还有几个这个年龄的同学想问您问题，这个会严肃一点，这个您可以先看，然后我再跟您讲背后的故事。哦，我今年28岁，我想问余华一个问题：人应该怎样面对没有准备的告别？故事是这样，他有一位非常非常好的朋友，但在27岁就去世了，所以他很难走出来，这是他非常好的朋友。怎么面对这样的告别？我也经历过，我是在2008年的时候，我失去了我一个非常好的朋友。那个时候我在欧洲，他比我小7、8岁，他也40刚出头，他突然去世了。当时是威尼斯的早晨的时间，大概9点多的时候，我醒来的时候，我还梦见了他，他居然坐在轮椅里边。哎，我说你怎么坐轮椅里了？后来我才意识到我把他理解成是来告别，他来向我告别的。因为那是一个我的朋友里边，真的是我认为是一个有远见着实的一个人。我可以这么说，就是假如我认为我出事的话，我把我的家人托付给他，我会很放心的。就是我这么信任的一个朋友。当时的时候您很难过吗？当时很难过，非常难过。我记得我飞到北京以后，我有40多个小时没睡觉，睡不着，就是睡不着。而且我去那个医院，那时候他在冰柜里边，我去医院告别的那个场景很难受。现在你想已经有18年过去了，差不多18年过去了。但是我每年都会想起他，什么想起他来呢？就是遇到无论是国内还是国际一些比较大的事件出来的时候，当时就想，哎呀，他要是还在就好了，想听听他的见解。包括我跟他还有其他的朋友，现在跟我一直有密切的交往，我们总想，哎呀，要是他在就好了，听听他怎么说。我们就用这样的方式让他始终没有跟我们真正告别。我还是按照顺序来。好的。这是豆子。苦根。这一段您怎么写得出来？所有人都被这个伤透了心，以为苦根本来能长大。要是让我现在写的话，苦根肯定还在。对，我当年太残忍了。32岁的时候，我觉得很残忍。对。接下来会问您的都是年龄会比较大的人。我是一个60后，我看过很多余华老师的小说，你写了那么多普通人的生活，也写了很多普通人的家庭。在现实生活当中，您觉得就我们到了这样的一个年纪，您觉得作为普通人，这个家庭生活当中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最应该放下的又是什么？最重要的，最好不要吵架，尤其是现在大家手里都有一个手机。莫言说他很喜欢刷短视频，我也不亚于他，你知道吗？好多人说他不刷其实是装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哪有不刷短视频的人呀？都是不是？我爸快95、6岁了，还天天刷呢。现在因为由于我们进入了一个自媒体的时代了。影视飓风 team 除外啊，好多那个视频都是不太靠谱的，你知道吗？家庭成员之间由于被那些短视频产生的那种分歧，刚开始是讨论，最后呢变成了争论，再最后呢变成了吵架。所以我觉得看短视频看完就看完了，不要讨论，也更不要争论。这是这个年龄，就是您感觉这个年龄60岁以后的人看完短视频各看各的，不要讨论，放下争论。对，这是我觉得很神奇的一个答案。对，但是确实，因为现在我把短视频叫做活字印刷，你说的每一个字我给你取出来重新拼一遍，又重新是一个新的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对，活字印刷。下一个问题。大家好，我今年78岁了，是一个广告演员，因为热爱。现在还在跟着教授拍戏，想问问余华老师，打算写到什么岁数呢？我想写到78岁。
这样我一算，我还能写12年，12年我还能写一点东西出来。如果到了78岁以后，我还能继续往前写的话，我也会继续往前写。万一他90岁再问您一个问题，那我也写到90岁。对，在我30来岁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只能写12年，我觉得是一种悲观。但当我66岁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如果我还能再写12年的话，我觉得真的是一种很乐观的一种情绪了，已经。您写作的时候不会有就痛苦？像我做视频，我有时候会觉得就我不想再写或者再做，您不会有这种感觉吗？没有，我其实是很热爱写作的，但是主要是什么原因你知道吗？生活中的诱惑太多，比如说有好吃的，有好玩的，忍不住了，有好酒。我现在已经是努力不打牌了。不打麻将，我的爱好正在缩减，我就看的比较多的是那个 NBA 篮球，我看的比较多，足球我现在是像世界杯我会看，像那个欧洲杯我会看，然后欧冠我会看，我已经努力缩小我的那个爱好，太多了。今天我还起来那个专门看那场比赛，下午跟那个 team 有一个对话，很重要，但是呢，那个比赛也很重要呀。那个比赛，我认为是掘金和森林狼的那个 G3的比赛，我认为这是应该是一场很焦灼的比赛，结果没想到一边倒。您会对自己有时候有休息的有愧疚感吗？比如说编辑在等着了，但是说你又想休息，你休息了，你会有愧疚感吗？我新经典的编辑从来不等我，因为他们已经习惯我了，知道我不是一个靠谱的作家。然后。您休息不会有这种愧疚感，比如像我今天本来我该写的，但是我选择看了5场比赛，然后我没有写。那个我跟你说，新闻就是当我那个40来岁、30多岁的时候会有，现在脸皮越来越厚了，就是脸皮厚不是对别人厚，对自己也同样厚那是双向的啊。所以我现在有这种心态是正常的。我现在才不会后悔呢，我觉得我今天一天过得好就行了。对，好啊，对，我今年80岁了，我想请问玉华一个问题，我老想着我在以后这几年里怎样才能不给子女添麻烦。真好，你有这样的想法就已经很好了，我觉得。因为我不知道你怎么样，就是我和我老婆已经商量好了，我们2个人的规划就是，当我们慢慢年纪大了，就是我们能够自己走路，自己那个去买菜，自己做饭，自己能够活动，自己能够散步，那我们会在家里。如果生活开始变得有点困难了，我们进那个养老院，我们弄一个3居室的房子，因为有一个房间可以留给我们儿子，万一他来看我们过夜，最好过个夜。你怎么这都考虑到？你这考虑也太具象化了。对，不要来象征性的看一下，你要来看我们就得过夜，所以得给他留一个房间。对，这个心态太好了。对，我今年89岁了，身体真好。我想问余华一个问题：如果说你到我这个年龄，你最想做一件什么事情？就是继续我现在的状态，看各种各样的比赛，继续能够写作。但我不知道，因为89岁对我来说还有多少年啊，好遥远啊！但很快就到，非常快就到。我觉得我要是89岁有你现在这个精神状态，那我觉得我什么都可以不要了，别什么都不要。对，就像你这样就好。您会想学个乐器？我现在什么东西都不想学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属于那个进入智能体的时代了，我要创造，我不是要去学习了已经。因为我的爱好已经很多了，确实有点太多了，你报都报不完啊！对，我今年102岁了，我想问余华一个问题：你写了那么多受苦的人，如果他们能够活到我这个岁数，他们值得吗？如果富贵哇，太值得了！像你现在那么好的身体状态，富贵如果活到100岁的话，根据我对富贵的理解是，应该是他处于一个想象的回忆之中。前些天我们在阿那亚北戴河阿那亚那个樊登跟我说，是人的记忆和人的想象在大脑的同一个区域，我们原路返回的路是不存在的，因为我们的记忆已经把我们过去修改了。我觉得像福贵肯定是不断的在想象家珍，想象那个有庆、凤霞、二喜，
还有苦根，甚至想想龙二，他有的内疚感啊，龙二你死得太早了，是吗？他可能会进入这样的一个生活状态，但是他一边想象一边修改，他会想得越来越美好。福贵可能就是这么一个沉浸在过去中的人。人是会自然而然的美化痛苦吗？对，会的，因为记忆是一种选择。像福贵，他肯定是所选择的都是最美好的瞬间，或者是最美好的时候。我认为我要是到了100岁的时候，我可能会迷上那个 AI 了，因为我现在离100岁还有30多年呢，还有34年，34年以后的世界，我们现在的想象都是扯淡。别说是30多年以后，10年以后，我们都不敢想象。去经历吧，一天一天的去经历它。你会对未来始终有很大的期待吗？我对所有来到的东西，我都是用一种迎接的姿态去走过去。因为为什么呢？你逃跑你也跑不了，它就像大风一样把你给那个席卷走了。在时代的洪流面前，没有人能够躲避掉。然后接下来还有最后2个盲盒。这个应该是放在这的。如果没错的话是43岁左右，有庆死了。对。然后他在路上走，那个洒下来的月光像是盐一样。这是盐啊！我才注意到。这个是我们的道具师亲手雕上去的。我今年41岁了，我想在明年通过自己的努力去考一所大学，圆自己的大学梦。请问一下余华老师，我的这种想法，对现在我这个年纪来说，真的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因为我觉得你的这个想法很了不起。关键是你要适应，就是你跟那些17、18岁的孩子们作为同学，就是你心里要适应。其实你们现在的关注度可能未必是一致的，你要融入进去。所以你只要能够融入到他们那个群体中去，你以17、18岁的心态，那我认为你很了不起。余华老师，你觉得你能够融入？我觉得我能够融入，因为我的学生们对我不是很尊重，所以我认为我已经融入进去了。怎么个不尊重法？一般学生都对老师还是有点害怕的嘛。对，他们是一点都不怕，不怕我，那么经常拿我开玩笑。对，主要是我也拿他们开玩笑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主要是我玩笑也开得过分。对，所以他们也开始把他们培养成，他们也给我乱开玩笑了。地狱笑话。对，最后一个，我正好抽到了最后一个年龄段。这个应该是朝外了。对，这是他比较幸福的时候。对。结尾是一个很好的结尾。那这个问题其实是我来问，因为我正好30岁。我今年我的问题就是，您觉得人应该利己还是利他？应该利他，因为利他的本质是利己。当你帮助别人的时候，其实你在帮助你自己。但会不会有像我自己会有点过度讨好型的人格，就是过度想要利他，过度折磨自己的感受？反正说我也是讨好型人格。你是讨好型人格，你哪讨好了？我跟苏东也好，跟莫言来好，我们之间总是互相之间调侃对方，但是其实这是我们几十年、30多年来养成的一个习惯。其实我们用这种方式是在讨好对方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因为大家都是你来我往的这样的一种关系，觉得特别轻松、特别放松。我仔细一总结一下，我的朋友基本上就能够跟我长期保持下来的朋友，基本上都是讨好型人格。那如何克服自卑呢？我觉得人有时候自卑是需要的，尤其是对成功的人来说，自卑非常重要，因为自卑能让一个人看到自己的缺点在哪里，你需要改进的地方在哪里，所以就接受自己有一定的自卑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只要一个人还有迷茫、还有焦虑、还有自卑的话，这个人起码他还有生机。如果这些都没有了，那死气沉沉。所以我有时候我经常还有自卑，包括焦虑啊、迷茫啊。他们认为好像一个人成功就没有了，依然有。我迷茫和焦虑还有自卑这种情绪，我认为会伴随到我102岁。对，谢谢你，余华老师。所以这就是我们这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。非常感谢余华老师能够接受我们这次这个非常漫长的一个谈话。如果说各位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去看看余华老师的这个新的活着这个全新的这个包装，整一个非常漂亮的，一个手掌就可以拿下的。
我很喜欢这是你的宣传点吗？我昨天跟他们说，我说我喜欢这样的书，所以他们准备我别的书要慢慢的改了。一个手掌可以拿下。各位可以去看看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